最近打了好多比赛，好累啊，好累啊！带你按摩。走，快走！给你点赞。我要女劲。他男士是我要女士400。不行。我这个。你这么饿，没吃饭来的？你不要？我也要。手指，你能放着点？有点紧张。你这时就不紧张了是吧？讲真的，我觉得来按摩店最有实力。来日不吃饭等于白安。就这个傻挑的孩子到底是谁？你咋那么关心啊？反正不是你的呗。我觉得是铁头的。现在有当导演的潜质啊。这是肾穴是吧？这是肾穴是吧？我刚才演的。这样的，没事儿，真没事儿，真没事儿。那再使点劲。我是这个是阴山的。我操！这为啥这么疼啊？这又是肾啊？这边点。咋的？失眠了？可以啦，这门看的也太好了。啥叫看门啊？给我把鞋拿过来。不是，我问你了，这是啥鞋？咋的？喜欢呢？我看上了。这是杨 Max 小帆船，好多明星都在穿呢。我说实话，你这个黑紫装塞挺特别的，跟你今天穿是挺搭。那必须的。我给你穿上，我咋没有呢？啥人能给我？可以啊，这身儿挺帅啊。怎么样？还不相信我的眼光？告诉你啊，这个鞋的设计，它上面是空气填充，特别轻。你这个鞋是不是还能增高啊？我感觉你一下这么高。主要这个鞋吧，它是4公分的无痕增高。你脚这么高，我不得配双高鞋哈，气味道理。你真会挑，我去买单了，走吧。你太帅了。我一直觉得我很帅。买单的时候才帅。都挺帅的。笑啥？走啊！这个约会太好了，下次继续啊！帅吗？超级帅，无敌帅！怎么会有这么帅的男人？说很炸，那些情歌是让我是你的最佳对话最大男主角。